大家好，感谢收看我的频道。今天要吃什么呢？今天的晚餐不得了了，我们吃韩国餐。你一定会在想，韩国餐10块钱怎么煮哦？今天这一餐我煮的比较多，因为我们太喜欢吃了，当然饭也多。今天的分享希望你喜欢。我们先煮饭，洗米水流下来，浇花种菜也很好啊。我们来看主要材料有哪些。猪肉，今天的猪肉很新鲜。然后蒜头米，我的蒜头米很大颗哦。然后再来就是泡菜，这个泡菜是我自己做的。喜欢吃泡菜的朋友，请在 comment 里打1；不喜欢吃泡菜的打2。再来就是生菜，今天买的生菜很大颗，选几颗比较大粒的蒜头，剥开蒜衣，然后切片。记得蒜头米不要敲碎，只要整颗的。先洗生菜，今天买的生菜2颗，很大颗，我只需要用1颗。这是我们的蛋白质来源，猪肉。用的猪肉有点半肥瘦，还带有一点皮。洗菜，再洗肉，猪肉切片。切片后腌制，我们用盐、胡椒、蚝油和麻油。准备菜饼的材料，我们用的材料很简单，就是看你冰箱里有什么蔬菜要清的，就全部拿出来，把它清一清。我用的是包菜，那天买的包菜非常便宜，还有一些。把所有的材料切丝备用。我从家里后面采了一些的韭菜。也切断放进去，最后加1条辣椒，你看是不是很漂亮？加入调味盐、少许的胡椒和面粉。今天的菜饼我选择低碳，所以我只用了2汤匙的面粉。当然，如果你喜欢，你也可以用更多的面粉。或加入1汤匙的粘米粉，让菜饼更加的酥脆。加入少许的水，把所有的材料搅拌均匀。烧热平底锅，加入少许的油，加入刚才调的菜饼面糊。我们记得把面糊弄得平扁一些。注意全程要用小火。翻面，我们把2面煎至酥脆。如果你用的面粉面糊比较多，就比较容易操作。今天我做的是低碳版本，所以菜会散开。煎完所有菜饼的材料，你看我最后一片，好香哦！最喜欢听到这种声音。菜饼完成。我用刚才的那个锅，热锅，加入油。我们来煮猪肉。猪肉片的原料是盐、胡椒、蚝油和一些麻油。我们别急着把它出锅，我们让它煎一煎，让那个猪的油挤出来会更香。你可以听听那个声音，非常的爽。锅盖焖几分钟。继续翻炒，重头戏来咯，我们加3大汤匙的泡菜，我的泡菜实在好吃。继续翻炒，姐妹们，我告诉你，这个是绝对好吃。如果你在这个时候流口水，那是属于正常。你会发现我没有再加盐和调味。那是因为我们刚才腌制猪肉的时候已经加了盐，和泡菜里已经有了所有的调味。这一餐实在好吃，盖上锅盖焖一下子就可以了。开盖，天哪，我的家全是好香的味道。别走开哦，等一下我示范一下如何吃这一道菜。兄弟们、姐妹们，我不客气咯，
我要吃饭了。猪肉泡菜完成，超级好吃，超级的香。你有没有流口水呢？我不知道你会不会流口水，我是肯定流口水了。最后我想加一个汤，这个是急救法 Miso Soup Paste。你可以用韩国的料理，也可以用日本的。Miso Soup 是用大米和黄豆制成，它是腌制品。我家常年都会有这个。我用 hand whisk 拿出一些出来。我妈常说我懒人有懒人的方法，你看是不是很方便？只要拿出一些，直接在水里搅匀，就马上就变成汤了。加入少许的海带芽，我的汤不需要加任何的调味。把汤煮滚，大概3-4分钟就可以了。我们今天的晚餐完成了，请别走开，等一下你看我怎么吃这个菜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请你点赞、分享还有订阅，以后会有更多有趣的视频分享给大家，请你多多关注。来看看我怎么吃。首先我们拿一片生菜，加入泡菜，然后一些的猪肉，再来就是几片的蒜头米，然后把所有的材料包起来，一口吃下，肉片和汁料全部在嘴里爆汁。兄弟们姐妹们，好吃啊！